说起这蛇人帝国啊，在距此万里的荒漠里面，那里的人皆由蛇演化而来，喜阴良、悟阳光，寿长1000岁。他们的女王叫美杜莎，艳压天下。我老人家，自然是对他不感兴趣了。是，海老英雄了得，怎么会有这种心思？那当然了。说起这青莲地心火。 是当初斗帝为了要酬谢蛇人国与之并肩抗敌，专门为他们炼化的。蛇王吞噬之后呢，可以进阶为上古异兽，老祖形态的紫幽炎蛇。可是现在美杜莎正值斗皇巅峰，想要吞噬此火啊，还欠点火候呢。果然还是海老见多识广，万里之外的事情都说的犹如亲见。嘿。 怎么啦？后悔了是不是？想改变主意了？哎呀，也罢，地图就在我手里啊，喊我一声老岳丈，双手奉上，我还陪你一起去，怎么样？够仗义吧？您这是哪里的话？嘿嘿嘿嘿嘿，少来了，我吃的盐巴比你吃的米还多呢。你大老远跑来拍我的马屁，一会儿问我青莲地心火这个，青莲地心火那个，肯定是有事求我了。 纳兰杰中了血宗的烙毒，只有青莲地心火才能在不烧毁经脉的情况下驱毒，所以，你说什么？你要给纳兰杰治伤？哎呀，你脑子是不是有问题啊？他家女儿就是天仙，你也不能干出这种事来。这跟他家姑娘有什么关系啊？没关系，你献什么殷勤啊？他是怎么对付你们家的，你忘了？藤山长老说，做人要公私分明。 纳兰杰也曾是对抗魂殿的中流砥柱，魂殿是天下的大仇，咱不能以私仇去妨碍大义啊！呸呸呸呸！你老头嘴怪巧，你找他来跟我辩论啊！我跟他辩个3天3夜的。3天3夜，纳兰杰早就死了。哼，死了更好。去年买的鞭炮还没来得及放呢，他死了我通通给他放完。我告诉你啊，我现在改变主意了。 就算现在你马上跟我家女儿拜天地，给她弄出俩孩子来，我地图都不给你了。哎呀，把嘴堵上。你听懂了吗？听懂了。可是我还是想要。想要可以啊，把我打败了我就给你。啊？ 打败你？那我就不客气了啊。真来？好啊。来，咱们玩玩。笑什么？ 那个锁很值钱的，不要把它弄坏了，要死在爹身上了。拿到了。你大不松手啊！哇，七阶魔晶，相公你要不要？随便拿。不好意思，败了。 我怎么不知道啊？这颗九品高阶聚气散，吃了就可以长一级斗气。如果把这一抽屉都吃完，那功夫可就了不得了。
相公，你要不要？随便拿啊！你这自己爬外边，算了吧。长大了，爹，谢谢啦。相公，咱们快走吧。爹，你的豆萁半个时辰就回来了。快走，走，海老，保重啊！这么不懂事的女儿，我干嘛把她找回来啊？